产生了兴趣。就在此时，换好衣服的克拉拉走出，罗宾汉当即眼睛都看直了，而克拉拉看到梦中英雄，也顿时露出了羞涩的表情。罗宾汉却说 Are there any more in there? 接着罗宾汉热情地带着博士来到他们的据点，相比克拉拉的一脸幸福，博士却是十分警惕。他一个个的扫描罗宾汉的朋友，却发现这些人都是真实存在的。可即使看到结果，博士也还是不相信历史上真的有罗宾汉，他甚至怀疑自己在一个微缩世界里。为了证明自己的身份，罗宾汉和朋友们告诉克拉拉，他们所处的这段时期叫做黑暗时期，因为这里的军都正在无限压迫这里的人民，隔三差五他就会带着士兵掠夺城市里的劳力和金子。而就是这个时期，罗宾汉失去了自己的爱人玛丽安，所以罗宾汉被迫站出来成为了传奇英雄。可博士却忽然打断了他，他说自己终于找到了不对劲的原因，那就是这一片地区的气候很不对。可还没等博士说完，罗宾汉就忽然想起了什么，明天郡都城堡有一场射击比赛，战利品是一支纯金打造的金剑。对故事书信手拈来的克拉拉当即提醒，